1192楼，世纪会的老上海街啊，我们来参观一下。30年代的美女形象。对了，你想这边你到底拿多少？啊，这边好。这边。啊，他这边好，他问你。看着你那发型，啊，你这个发型，啊，是吧？现在就是那个面。
离近一点吧。
白龙带是先捞捞什么呀？还捞捞什么？Yeah.
好，拍摄就到这里结束了。我们看到世纪会的这个仿老上海街道的这个街景，其实就是一个餐厅的一个设计啊，一个设计元素，所以它有一种老上海的味道。就是待会我会在这个里面的一家店里面去享受老上海的美食。好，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